日本人绘制的比例尺为1:100万的山东省物产图。由此图可见，对于山东各地矿产、农产品的分布情况，日本人是了如指掌。1914年12月，青岛守备军司令部发布的军用票相当的币值以及换算办法。青岛守备军发行的1000军用票，上图为军用票正面，下图为反面，其反面印有文告称此票一到即换正面所开日本通货，如有伪造、编造、仿造或知情行使者，均应重罚不贷。青岛守备军发行的1元军用票，上图为1元军用票正面，下为其反面，左图为1914年12月日本人在青岛开办的株式会社日益银号原址建筑，图为日本军人为该银号株式会社社长石藤士胜。以上图文选自日本侵华图志第5卷山东问题与济南惨案 1914-1929 年，任延木、柳斌编著，山东画报出版社2015年5月出版。日本侵华图志共25卷，南京大学资深荣誉教授张宪文主编，教育部人文社科重点研究基地，南京大学中华民国史研究中心，山东画报出版社有限公司合作项目，并入选125国家重点图书出版规划项目，国家新闻出版改革发展项目库2014年度入库项目。